这一个蛋3斤多，朋友们猜一下这是啥蛋？从来没吃过，从来没见过这么大的蛋。开一下看看啊。哦，我去，哦，怎么了？哦，原来没有的宝宝果然是蛋。哇，也不知道熟没熟啊，扒开看看里面啥样的。这么大的蛋该怎么吃啊？朋友们，这是啥蛋？这啥蛋？这是鸵鸟蛋下的好吃的蛋、啊。不是恐龙蛋吗？是鸵鸟蛋。你别动，你别动，鸵鸟，我也要吃，我也要吃。